如果你以为男生才懂得车床，你就落伍咯。别以为只有女生才懂花艺，男生也行。不要小看我们学姐哦，她可是国手哦，你也不赖啊。不要小看男生，男生一样做得很好哦。哇，这里的新闻播带你都剪好了，速度真快耶。我还担心之后申请孕留职停薪，工作就不保了。听谁说的？我都请过育婴留职停薪了，我现在工作更来劲儿了。停进一都刚一完回，坚持跟你站到底。